really thought you were smart at this. But I guess. 来，激活。他的那个威还防护挺高的嘛。啊，操，没了。你躲。biu 再见。哇哦。哎，怎么是直接把他打死了？你不是应该要跑的吗？我刚意外的打出了1100万的伤害。爆头暴击了，对，爆头加暴击。搞定！哇，打这个胖子从来都没有这么容易过。跳下去之后会有5个胖子哦，四个五个胖子。好，然后呢？我要准备了，我丢个闪光雷，我丢个蓝烧，没打中他的那个弱点。哎，不过他碎了。哇、哦、，nice！我再丢个闪光雷，再丢个蓝烧在面前。哦吼！他来了，这个再丢。挡不到他的路面。我怎么打前面这个胖子吧？后面那个胖子夹他。哇，好神奇！来，又来了！有火雷。被弱点炸了，加碎了 ，nice！ 之前第一次打这个副本的时候，真的是给了我很大的惊喜。妈的，冲出五个胖子，这能不惊喜？太惊喜了，好搞定了，哦、oh, ，nice！这是龙之怒是在战斗中时20公尺范围以内离自己的敌人燃烧。我拿到了自由，你敢信？我操！我的！哇哦！我拿到了自由！哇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 UP 主的频道。那么呢，今天呢，给大家简单分享一下 TO8 过渡期的装配的视频啊，非常的简单，没有什么特殊的要求，每个人都可以配的，不需要什么多么极品的装备。为什么说是过渡期呢？上期视频的 UP 主也有讲过，全境封锁2第二年机票，也就是纽约军阀发售了之后呢，伴随着 TO8 的更新。那么呢，这个 TO8 它没有上测试服，就直接推送到正式服了，连玩家的反馈都没有收到，所以说就上了正式服，就发现了很多问题。那么呢，下次他又要版本大更新，又要改动很多数值啊、数据啊、天赋什么的。所以说我们现在凑的装备呢，还是算过渡期，下次呢再看看。那么呢 ，UP 主在这里建议大家先配一套过渡期能用的装备。那么呢，同时呢也要多收集一点高磁条的装备，上满自己整个仓库，等下次版本更新了之后就好装配了，对吧？也就是与其你现在花了大量的资源啊，配了很多装备，下个版本废掉呢，还不如你囤一点东西，下个版本再配呢，对不对？好的，接下来给大家介绍一下什么是510。510就是五火一体零电的意思。那么呢，纯火的话是非常脆的，所以说 UP 主这套的核心思路呢，就是多加了一体啊，就是多能扛一两枪，而且呢还有危害防护爆炸抗性，所以说生存能力会比纯火好很多。当然了，那个伤害会那么低一点，不过没有关系，有个办法可以弥补。
你们可以注意得到这个核心属性呢，要么装甲，要么武器山，要么技能分阶，你是不可能下面属性出现装甲这个属性的。这和半年前的 TO5 是不一样的。我是半年前 TO5，也就是10月份国庆节 TO6 测试服测试完了之后我就退坑了，今年 TO8 才回坑的，所以说差距还是很明显的。以前 TO5 那个版本呢，我最喜欢的就是吸血套、爆头套，那时候呢你可以单刷，有活体还是很强的，对吧？那么呢这个版本呢你活体是很难凑得出来的。你们可以看得到这个背包呢，是我整个套装最特别的地方，核心属性是加15万的装甲。那么呢你们也知道这个核心属性的武器上的满值是15%，所以说我就用了这个天赋泰然自若，在引体时增加15%的武器伤害来弥补这个背包的武器上的不足。而且我们群剑二的风格呢就是喜欢在掩体内输出，所以说这个天赋呢是很容易触发的。那么呢至于背包的品牌呢，你们可以换别的，换更好的啊。那么呢我之所以选择这个品牌，是因为它同时有装甲和爆头伤和暴击概率，还有这个天赋泰然自若。在这里顺便说一句，这些品牌呢不一定要按照我这个部位的来分配。那么呢，就比如说这个手套，你大可以选择天命防御或者影子啊，其他的都可以。接下来这个锤子手套属性还挺好的啊，这是战队上人有在卖的啊，10%的暴击概率，15%的武器伤害，危害防护、爆头伤啊，各方面都是挺优秀的。接下来护膝用的是霸主军备，有步枪伤害啊、武器伤害、暴击概率、暴击伤害。接下来枪套我用的是天命防御的，有加爆头伤、暴击概率、武器伤、爆头伤、生命值。你们可以看到这个属性还是太低的，对吧？我一直都没有刷出高词条的装备啊，所以说将就着用吧。接下来我背心用的是影子集团的，这个倒是有点尴尬，因为它是黄叉。如果你换成天命防御的话，会有红叉，还会多一份的啊，暴击概率啊或者爆头伤害。而且这个核心属性还是挺不错的，有15%的武器伤害、危害防护、武器控制力。当然了，这个武器控制力的话，如果换成别的可能会更好一些，比如说暴击概率或者说爆头伤害。接下来这个天赋可能不太合适啊，这是给敌人上致盲、上流血的。不过呢，这个倒是有战术的优势，就是有时候你打敌人、打重装兵，然后你点他头，然后他就致盲了，我们还可以争取一两秒的输出时间。当然了，如果你的状态效果多一点的话啊，那个时间会更长一点。你可以看得到这个品牌呢，它一件套加的状态效果，属性也加的状态效果。当然了，玩控场的话，还是电工比较合适一点。好了，UP 主刚刚去打了一个副本回来，意外的刷到了这个天命防御的背心，感觉还是可以的，应该可以替换掉刚刚这个影子集团的背心。你们可以看得到这个天命呢，加了爆头伤害、暴击概率、暴击伤害，核心属性呢是12.5%的武器伤害，虽然说比刚刚的15%少了一些，不过还好。属性呢加了爆炸抗性和爆头伤害，还有个红叉。天赋呢是掩体掩护，在掩体后待超过10秒后啊，只要保持在掩体后啊，或者在掩体间移动。即可使你和你的友军的总武器伤与技能伤害加成12%，这个是团队争议，我觉得这个天赋还是挺好的啊。那么呢，虽然说玩不了致盲有点可惜，不过呢，这个可以加12%的武器伤害还是可以的。如果你想玩控场的话，可以带个死亡蔓延啊，当你施加一个状态效果时，距离你目标5公尺内的所有敌人都会受到影响，甚至你可以带个完美恶人啊，使用状态效果会增加18%的总武器伤害，持续27秒。但是呢，这个恶人呢需要给对方上状态才能享受18%的加成效果，而这个泰然自若，他无论什么时候都可以增加15%的武器伤害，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天赋的触发的频率会比恶人会高很多，所以说就可以稳定啊增伤15%。那么呢面具的话，我也是用天命的，爆头伤害、暴击概率、暴击伤害、武器上暴击概率、暴击伤害、暴击概率。这个版本的暴击还是挺吃香的，你可以打出成吨的伤害，你可以去玩下啊暴击流的突击步枪啊、轻机枪啊都可以。不过呢，我这一套并不是所有的都偏向于暴击概率，还分配了一点给爆头伤，毕竟呢，爆头的收益还是挺高的，对吧？特别是你枪法好的情况下。然后枪械的话，你可以看到我用的是警用 MK17 啊，13%的步枪伤害，17%的暴击伤害，9.5%的暴击概率，还有个杀手暴击击杀敌人可以获得40%的暴击伤害，持续10秒。那么呢，副武器带了一把 P416 G3，15%的突击步枪伤害，生命值、弹夹容量、乐天派。其实副武器你带什么武器都可以，比如说射手步枪啊、轻机枪啊、霰弹枪随你。顺便一提，未来几个月的第四赛季的奖励呢，荣耀迷惑我已经拿到手了，这个天赋一言难尽，可以获得100%的稳定度。那么呢，716这个步枪的声音我觉得非常好听，和 SVD 一样很有手感。那么呢，MEA 的话，它的伤害确实是高，不过弹夹容量很少。艺术加工具这把枪还是可以的，这个天赋啊，完美步枪手击中头部可以叠加11%的武器伤害。你们可以看得到我这个暴击概率的54.8%，暴击伤害68.1%，爆头伤害127.1%。那么呢，所有武器加上步枪的话就110%。顺便一提，这个爆炸抗性和危害防护是分开来的。我知道很多人打本最恶心的不是敌人枪有多么厉害，而是你被那种各种火烧啊、爆炸啊给影响到，然后导致死亡。
我这里还配了一套突击步枪的套装，毕竟我比较喜欢玩突击步枪。你们可以看得到，这个天赋呢是掩体掩护，再加上太阳之落啊，是双掩体天赋。那么呢，我这一套的那个生存能力会更好一些，18.6%的爆炸抗性，19.5%的危害防护。你们可以看得到这边危害防护、生命值啊、装甲、危害防护、爆炸抗性、生命值、爆炸抗性，这套的生存能力比刚刚的那个步枪好一些，毕竟蓝色属性比较多嘛。虽然说我这个步枪套的生存能力啊、危害防护、爆炸抗性没有突击步枪套那么好，但是呢，它的爆发挺高的，步枪玩起来真的很爽。那么呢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主要内容了。510多了一体，多了一点装甲，还有危害防护，你真的是玩游戏会舒服很多。这让你在实战中可以存活得更久啊，可以争取到更多的输出。我这几天来，我这两套和我的朋友组队，他们的倒地的频率比我还多。当然了，步枪的秒杀呢，它肯定没有轻机枪或者突击步枪那么高了，毕竟是纯手点的，而且你点久了会累了，对吧？这个版本的喷子确实挺好玩的，我最近喜欢副武器带个 M870，或者说其他喷子啊，玩起来确实挺有感觉的。哦，忘了说一下，800K 的装甲和300K 的生命值确实玩起来会舒服一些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有特殊需求，你想搞四活两体也是可以的啊，就是再来一个核心属性变为体力啊，再加点装甲也是可以的啊，没有问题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主要内容了啊，给大家讲了一些过渡期装配的思路。当然了，这一套装配的话，下个版本肯定要废掉，肯定要删掉的，毕竟是过渡期嘛，对不对？那么呢，大家也不用太过于认真啊，大家都休闲，平时休闲的玩一下，不用太刚，毕竟下个版本又要大改。那么呢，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记得点个赞，加个订阅哦。那么呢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